近日，餐饮集团西贝的创始人兼董事长贾国龙在微博发文表示：“996算个啥？我们是715白加黑，我们就是这么拼，经常是每周工作7天，每天工作15小时，白天加晚上，夜里还能总开会。”他又称：“让员工干得愿意，高高兴兴的715白加黑夜总会，喜悦的选择这样做，享受这样做，很不容易。”贾国龙说，管理秘密可以总结为有利、有趣、有意义黄金三角。有利就是虽然辛苦但收入很高，有趣就是不枯燥有喜悦的奋斗氛围，有意义则是我们的愿景是全球每一个城市每一条街都开有西贝。中餐没有人这么干过，大家为了这个冠军游戏、登顶游戏而感到兴奋，愿意辛苦一些。不过这番表态随即引起网民愤怒，有人评论称这种公司活该倒闭，时间问题。律师也表示，996、715工作制是对劳动法等法规的挑战。现代记者报道。